平安。今天7月15日，让我们一起来到主面前，我们一样要来敬拜，一样要来领受上帝的话语。让我们每一天都一样，让上帝来带领我们，让这恩典倾倒在我们当中，让我们打破这香膏，来到主的面前，破碎我们自己，也为这许多事情来做预备。我们一起来敬拜。我只想靠在你脚前，破碎我自己与你面对面。我闭口呼吸，我心渴望体贴你领过生命，只为你倾倒我所有，愿你旨意拯救，生命每分每秒毫保留，能倾倒我所有，是我今生所求。从今以后，永不回头。打破这香膏在你脚前，破碎我自己与你面对面。我每口呼吸，我心渴望体贴你的我生命，只为你倾倒我所有，愿你旨意拯救，生命每分每秒毫无保留，能倾倒我所有，是我今生所求。从今以后，永不回头。我的未来，全然倾倒在你脚前。我的过去，我的未来，全然倾倒给你，倾倒我所有，愿你旨意拯救。生命每分每秒毫无保留，能倾倒我所有，是我今生所求。从今以后，永不回头。从今以后，从今
主，我们感谢你，让我们来到你面前，将我们的过去，将我们的未来，全都倾倒在你脚前，倾倒我所有的，愿你的旨意这样成就，倾倒我所有的，来到你的面前，不再是有保留的，而是完全的将自己献上，完全将自己摆上，不再是看见自己，而只看见主。主啊，愿主你带领我们，让我们生命里面有主你的同在。主，我们要将自己完全的仰望在主你面前，感谢主看顾着我们每一天。主，我们要将今天的聚会完全毫无保留的仰望在主你手中，感谢主。我们将祷告祈求，都奉靠主耶稣的名，阿们。大家平安，感谢主，让我们来到主面前，一起来领受他的话语。今天7月15日，我们要一起来读的经文，在列王记下第11章第1节到第12节。列王记下第11章第1节到第12节。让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经文，一起来领受今天的经文。亚哈谢王的母亲亚他利亚一听说儿子被杀，就下令处死犹大王室全家，只有亚哈谢的儿子约阿斯逃脱，他差一点跟别人一样被杀害，但他的姑母约示巴救了他。约示巴是约兰王的女儿，亚哈谢同父异母的妹妹。他把约阿斯和他的奶妈藏在圣殿里的一间寝室，躲避亚他利亚。因此，约阿斯没有被杀。亚他利亚以太后身份统治时期，约示巴照顾这孩子6年，一直把他藏在圣殿里。到了第7年，耶和耶大祭司在圣殿召见负责王室警卫和护卫王宫的官长们，要他们发誓同意他的计划。他把亚哈谢王的儿子约阿斯带到他们面前，并命令他们说：安息日你们值班的时候，1/3的人要看守王宫，1/3的人驻守苏尔门，另1/3的人跟其余的守卫看守城门。在安息日不值班的2队人要在圣殿守卫，保护王。你们要拿着刀保护约阿斯王，他走到哪里就跟到那里，谁走近就把他杀了。官长们遵照祭司耶和耶大的指示，把他们的部队无论在安息日值班或不值班的都带来了。耶和耶大把从前大卫王放在圣殿里的枪矛和盾牌给了官长，派护卫兵拿着刀守在圣殿前面保护王。然后他带约阿斯出来，把王冠戴在他头上，把一本有关王权条文的书交给他，高立他为王。民众拍手欢呼，愿王万岁。
我们今天经文在列王记下第11章第1节到第12节，让我们再用一些时间来读今天的经文，来默想，来领受今天的经文。当我们在当中看到今天的经文，可以发现已经走到不一样的景象了，已经走到不一样的位置了。在当中可以看到说，这个国家已经不同。在前面经文讲到约荷兰跟亚哈谢王，北国跟南国的2个王已经死了，被耶户所杀。北国也成为耶户所掌权的地方。那这边在交代的是南边的这个犹大国呢，而这个国家当中开始改变。其实在当中我们看到每一代都有很大一个转变，从大卫到所罗门，一直到亚哈谢王，其实这每一代都在一直在改变当中。所以在这里面其实也可以让我们看到我们的家族、我们的家庭是不是也是一样，其实会一直在改变。当我们在看到很多戏剧的时候，其实他们也在呈现说第1代、第2代、第3代的那种性格都不同，不管是父1代、父2代、父3代，或者是在教会里面基督徒的第1代、第2代、第3代
第5代、第8代，这种信仰的概念很不一样。很多人也会说，在我们信仰当中，其实没有第几代，大家都是第1代。其实信仰很难说传承，因为在你的生命当中，怎么样进到你的生命里面。因此，在这里面可以让我们去思想的是，在这样信仰的过程当中，我们都要去追求，都要更加明白我们所信的。而在当中，在成长的过程里面，我们怎么样去帮助我们这些孩子们，我们这些亲人们，在生命当中的建造。所以在这每一个情况当中都很重要，我们怎么样去建造我们的信仰？我们怎么样去建造我们孩子的信仰？还是我们单单只是让这些过去而已？所以在这里面，我们需要去思考的是，我们怎么样去建造孩子的信仰。而在当中，在一个婚姻里面，其实也会成为一个很大的问题。我们这边看到亚他利亚影响了他的先生，也影响了他的孩子，其实也就影响了整个犹大国。我们现在看今天的经文，这边讲到说，亚哈谢王的母亲亚他利亚一听说儿子被杀，就下令处死犹大王室全家。所以这边来看很恐怖的一件事情。当这个太后她听到自己的儿子死了，这个王死了，她竟然想到的是把王室一家全部杀死。这样手段不就是他所想到的吗？我相信他应该是想到了在北国他自己的国家里面所遭遇的事情，所以他要灭绝掉大卫所传下来、所罗门所传下来这一个罗波安这一条线的所有的人。所以在当中，让我们去思想，他所学习到的是什么？在亚他利亚身上所学到的，他生命里面所学到的，是他过去这个国家里面，一个朝代一个朝代在耕地的时候，是这个家族灭掉前面那个家族，但是他没有想到是为什么灭掉。我相信或许他也知道为什么灭掉，就是不能让之前的来留下来影响到这一代的，所以上一家的都要让他除灭掉，让他过去。但是他更重要，没有想到这个家族，他所要灭掉这个家族是上帝特别拣选的。这个家族里面是有大卫所留下来这个恩惠的，所以在当中，上帝要特别保守这个家族。所以在今天经文里面才会说，特别又留下了约阿斯这一支。有可能其他都被杀了，但唯独留下约阿斯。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迹象。所以在这很多事情当中，我们一直看到的是北国一直靠着人的力量。亚他利亚也是一样，他来到犹大国的时候，他依然是依靠自己。所以他所流着，我们常常说那种身上所流的血，或者是身上所带有的那个 DNA， 是北国的 DNA， 是北国这些王的血。虽然是上帝所拣选的，但是他们却不是大卫这边所留下来的，而他们身上所流的血是那种败坏，是那种不顺服，是那种离弃的生命。所以在这里面，让我们去思想到，在这样的国家当中，在这样的家族里面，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所带出来的生命就是如此。所以在这当中，我们常可以去思想我们的家庭是怎么样。所以在这几年也让我去想到，以前我们会透过新闻里面大家都在嘲笑的某一个牧师，他还想到说，那锁链砍断，锁链砍断，砍断你的锁链。其实我们也可以去看思想说，那锁链就是你的捆绑，你被什么样的东西来辖制来捆绑。当你不愿意让上帝来带领你，你不愿意降服在上帝的面前，不愿意降服在耶稣的面前，在你身上所看到的是什么？你生命持续的被捆绑住，被捆绑住，被这邪灵、被这撒旦捆绑住。
我们看到北国也就是如此，他们一直这样被捆绑。从耶罗波安开始，他们的生命是被捆绑，所以他们做了很多事情，但是依然是被捆绑的，被咒诅捆绑，被他们的私心、他们的惧怕、他们的恐惧来捆绑住。因此，在这里面，让我们去看，在这样的生命里面，我们怎么样带出更美好的一个生命。其实很难，但是也唯有上帝的大能。在这样一代一代当中，其实北国就没有上帝的人同在吗？当我们在看经文的时候，发现是有一些不愿意去拜巴力，不愿意去拜其他神的人还在里面，但是是少数。然而在当中，我们看到亚他利雅身上，真的我们去看到他身上所带出来的，也就是这一种的性格。所以我们常说，在一个家庭当中所带出来的是一个什么样的味道，确实也就是如此。在亚哈王身上所带出来的这样的味道，也进入到了犹大国。所以这边讲到说，亚他利雅一听说儿子是被杀了，就下令处死犹大王室全家。然而这里面讲到说，只有亚哈谢的儿子约阿斯逃脱。如果用人的生命来看，这个儿子不就是他自己的孙子吗？不就是他的孙子吗？所以在这里面，也就只有这个对亚他利雅来讲，只有他这个孙子逃离了。其实很多时候我们都会看到说，这个家族不就是他的家族了吗？如果我们用路德来看，路德对拿俄米来说，他跟他说：“我跟着你走，你的家族就是我的家族，你的国家就是我的国家。你去到哪里，我就去到哪里。”他这是一种认同，他认同了这个国家，认同了这个家族。我们在台湾，我们常来说，你认同的是什么？我们看到路德他所认同的是拿俄米所信的、所认同的。然而，我们看到亚他利雅，他所认同的可能还只是在他亚哈的家族当中。所以这边讲到说，亚他利雅杀了这个家族里面所有的人。然而，感谢主，上帝的恩典在当中。感谢主，这上帝的恩典，特别恩典临到这个家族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这特别的恩典临到，所以约阿斯存留了下来。我相信这是上帝的作为，我相信这是上帝的作为。上帝的手依然的遮盖在这个家族当中，所以保守了这个家族，让约阿斯还存活下来。可能没有其他人了，但是在当中保留了约阿斯。这边讲到说，他差一点跟别人一样被杀害，所以他也原本可能会被杀害的，但是他的姑母、他的姑姑约示巴救了他。所以我们讲到说，这是约示巴是约兰王的女儿亚哈谢同父异母的妹妹。所以这边可以看到，约示巴并不是亚他利雅的女儿，是另外一个嫔妃，另外一个妃嫔所生的。所以当中我们看到，他就把约阿斯和他的奶妈藏在圣殿里的一间寝室，躲避亚他利雅，因此约阿斯没有被杀。所以这边可以看到，约阿斯还非常的小，还需要他的奶妈照顾他，有可能还只是一个 baby 而已。所以这边讲到说，他把约阿斯和他的奶妈藏在圣殿里的一间寝室，所以当中也就是把他带到
圣殿交给祭司，交给可以信的祭司，藏在这间寝室里面，可能这样消息也被封锁。所以这样消息可能在这当中封锁了好几年，后续才被记载出来。后续在回顾的时候，这段历史才被记载了。所以带出了王宫，带出了会被抓的地方，藏在圣殿里。而圣殿应该也是亚他利雅比较不会进去的地方，所以他也比较不知道那边的情况。而这是上帝的地方，上帝特别的保守，将这个交在上帝的面前。所以这当中我们整个来看，这都是上帝的作为在这里面，让约阿施存留下来。但是我们也看到很多人的状况，在这许多事情里面可以看到人的私心。所以这样的私心在亚他利雅身上看见，这样的私心当然也在伊洛波安身上看见。所以当他清除掉这些，当他杀掉所有的犹大家族这个王室家族的成员之后，那谁要做王？这边讲到说，亚他利雅以太后身份统治的时期当中，约示巴照顾这孩子6年，所以他所杀死的可能就是所有的男人，所有可以继承王位的。而这约示巴就照顾了这孩子6年，6年可以怎么样？从 baby 到进到国小。所以这孩子可能在这当中，可能已经进到国小的阶段，不管是1年级或者是6年级，大概就是这样的国小阶段的年纪。所以在这里面我们看到的，亚他利雅，他为了要抓住这一个，这就有点像武则天的概念，他也想要掌权，他也想要有这样的权握在自己的手上。所以或许他没有篡位，没有杀死这些王，但是因着王生命结束，他发现之后，他就赶快来掌权了。所以当中我们看到约示巴照顾了这个孩子6年，到了第7年，应该他也长大到一个程度，有可能12岁，可能到一个程度了。耶和耶大祭司在圣殿召见负责王室警卫和护卫王宫的官长们，要他们发誓同意他的计划。所以召集他们来，要他们先发誓，我所说的你们要同意，而且照着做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应该会用最严厉的方式来处理。所以他把亚哈谢王的儿子约阿施带到他们面前。看到这个有没有感觉开始有那紧张的气氛？当我们如果有在看宫廷剧的时候，会看见那个过程。当一个皇帝死的时候，可能在当中很多人会看的是大清王朝，或者是康熙、雍正、乾隆这段时间，特别是雍正他要当位的时候，其实这当中也是一个很紧张的时刻。其实当一个王过世，一个皇帝过世，接下来要接位，谁要接？这是一个很紧张的，甚至在当中有一个过程里面，大家在抢夺的时候要怎么样？所以这边在讲的类似是如此，在这紧张的过程当中，在这样的过程里面，他们势必要有重兵来驻守。所以当中他们需要的是这一些人是可以信任的，这些人是可以信任的。所以这些是可以信任的人在当中的时候，就可以一起做一些事情。如果有一些人走漏风声了，那这个事情就会出状况。所以在这里面我们看到，在这样过程当中，他们就找了这些人，其实时间也差不多了，把这些人召集过来，把这些负责王室警卫和护卫王宫的官长们，要他们，而且这些官
他们先这样做，这样同意之后，带着他们兵来到这当中。或许这些兵不明白旧理，但是当中我们看到这些官、这些警卫和官们要同意，然后一起来做。所以命令他们说：安息日你们值班的时候，1/3的人去看守王宫，1/3的人驻守苏尔门，1/3的人看守城门。所以当中一层一层一层的来把守了。所以当中我们看到，在安息日的时候，你们依然要这样子看守王宫，驻守苏尔门，其余的守卫看守城门。在安息日不值班的2队人要在圣殿守卫保护王。所以你们在当中，他们应该是3班制，所以轮班轮到的人，你们去看守这些。但是另外2队的人马，另外2队休假的人，要在圣殿守卫保护王。接着讲到说，在安息日的时候开始要有动作了。你们要拿着刀保护约阿斯王，他走到哪里就跟到哪里，谁走近就把他杀了。所以除了你们以外，没有其他人哦。如果有谁靠近的话，都有可能是亚他利亚所派来的人，都不准靠近，就把他杀了。所以官长遵照祭司耶和耶大的指示，把他们的部队，无论在安息日值班或不值班的，都带来了。所以他们也知道要发生什么事，所以特别是在安息日的时候，都带了来。耶和耶大把从前大卫王放在圣殿里的枪矛和盾牌给了官长。所以这当中这些平常是不用的，但是在这时刻是特殊的时刻，都拿了出来。所以派护卫兵拿着刀守在圣殿门前面保护王。所以在这个时刻特殊的这样来做。所以在安息日的时候，所以做这样的事情之后，最后很重要的，这也就是后续很多国家在学习的一个加冕的仪式。这边讲到说，他带约阿斯出来，把王冠戴在他头上，把一本有关王权条文的书交给他，高立他为王。当然，在这样过程当中，民众拍手欢呼，约阿斯重新回来做王。应该说，这个家族的人重新回来做王。所以这当中，让我们看到这个王冠代表他在这世上的权，而这本有王权条文的书，现在也都用圣经来替代。而在这样过程里面所带出来的，也就是上帝的权，把这样的王权交给你。上帝把这样的王权交在你的手上，让你来参与在当中，来治理这个国家。所以也才会有后续的君权神授。君王的权是上帝，是神授予给你的。所以这当中所带出来的就很不一样的景象。这个亚他利亚，他去统治这个国家，是用着自己的想法，照着自己的想法，照着他所过去在以色列国所看见的来做。所以他照着自己的想法，把这些王室的人全部杀死，至少是那些男人有机会当选的这些人全部都杀死。如果是用现在英国的话，可能连女性都杀死，因为女性也可以上来当女王。所以他怎么样算也算不到，竟然还有一个留下来。而在当中也在看约阿斯，后续他因着这本书，因着他上位，整个国家开始在改变。所以我们看到这当中，列王纪在讲的是我们有没有明白上帝的心意，有没有领受上帝的心意，愿不愿意照着走。
所以各位弟兄姐妹，当我们在教会里面的时候，你有没有领受到上帝的心意？在主日礼拜当中，在小组聚会里面，在每天的灵修祷告里面，你有没有领受到上帝的心意？当你领受了，你有没有愿意照这样走？我们很多时候在做很多事情的时候，其实我们都一直自己在规划，自己在想，但是我们有没有照着上帝的带领来走？许多时候都会说我有祷告啊，当我们聚会的时候有祷告啊，当我们要做这些事情的时候有祷告啊，但是我们有没有真实的祷告？有没有真实的在等待，在寻求？许多时候我们都只说我有啊，我有啊，我有啊，到底我们有是什么样的情况？许多时候那种有，并不是真的，并不是真的将这样交在上帝手中。所以各位弟兄姐妹，当我们在生命里面所经历这许多的事情，我们有没有先来到上帝面前？还只是一个简单的说，我有这样做，我有那样做而已，只是一个交代过去而已。我有做了，我有做了，但是并没有真实的来摆上，并没有真实的交托。所以弟兄姐妹，当我们在当中在跟随上帝的时候，我们有没有真实的来跟随？许多时候我们所说的都只是一个表面性的，所以会带出了许多很奇怪的东西。而在当中我们看到了那一条基准线，在这时候被拉下来了，而且被拉得更低，因为亚他利亚到这个国家里面来，他把亚哈瓦的那一套都带了过来，他把它都带了过来。所以各位弟兄姐妹，当我们在读经的时候，你有看到了什么？当你在读经的时候，你有没有去经历到上帝的带领，上帝的话语？当你在读经的时候，有没有看见上帝的心意在哪里？让我们再用一些时间来读今天的经文，来默想今天的经文，让上帝的话语进到我们的生命当中。亲爱的主，愿主你的旨意、你的话语，在我们生命里面，让我们透过在每天的读经、在敬拜当中，来领受你的话语，让我们生命的被改变，让我们血液里面所充满的是你的恩典，让我们的 DNA 是照着大卫的基准线，是照着门徒同工的基准线，让我们用更高的标准来面对这些，而不是一直在败坏，一直在离开你，而不是一直在做那你所不喜悦的事情。亲爱的主，让我们来到你面前，来领受你的话语跟教导，让我们生命里面带出那美好的恩典。主啊，主啊，带领我们
让我们生命满有主你的慈爱与看顾。现在主，我们要将今天的聚会交在主你面前，让我们活出那更美好的生命，不要进入到那约兰，进入那亚哈谢，甚至是亚他利亚的生命里面。主，我们要将今天的聚会仰望在主你手中，让我们看见主你在我们生命当中的恩典与带领，让我们单单的仰望你，让我们领受你的恩典。我们知道你在我们生命当中有那美好的祝福在我们当中，让我们来领取。感谢主，献上我们的祷告，都奉靠主耶稣的名，阿们。愿我们每一天都有一段时间来到主的面前，给上帝空间，给上帝时间，领受上帝的恩典。愿上帝赐福于你。